中国奇景美景。感谢您的订阅，也谢谢您分享出去。大自然真的是一股很奇妙的力量，它的鬼斧神工孕育出各式各样的神奇景观，有些世界奇景甚至震慑到令人怀疑自己是否仍置身于地球。湖南省湘西芙蓉镇瀑布王村，位于湖南省湘西土家族苗族自治州永顺县，是一个拥有2000多年历史的古镇。因宏伟瀑布穿梭其中，又称为挂在瀑布上的千年古镇、土家吊脚楼、青石板路。具有浓郁的文化气息，是自然景色与古朴的民族风情融为一体的旅游胜地，其夜景更是美轮美奂。江西省黄岭村是江西省东北部上饶市婺源县江湾镇的一个村，黄岭梯田叠翠铺绿，村庄聚气朝云，被称为梯云人家。黄岭属典型山居村落，民居围绕水口呈扇形梯状错落排布。景区有索道空中揽胜、村落天街仿古、梯田花海寻芳及香风民俗识趣等游览区域组合而成。山东省潍坊青州古城，青州古城旅游区位于山东省潍坊青州市境内，是古九州之一。包括青州古城、云门山、博物馆3大板块，是融自然景观、人文景观于一体、城景合一的文化旅游区。拥有国内罕见、至今保存完好、融山水城于一体的明清特色古城景点，蔚为大观。新疆伊犁天鹅湖，位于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伊犁哈萨克自治州伊宁县英塔木乡夏河勒克村天鹅栖息地保护区。天鹅在地下温泉所形成的天然湖泊成群优雅的游弋，湖边的皑皑冰雪，温泉形成的缭绕雾气和冰清玉洁的雾凇与湖中的天鹅相映成趣。犹如童话中的仙境一般，吸引大批游客观赏。福建泰宁九龙潭，位于福建省泰宁县世界自然遗产、世界地质公园北部核心区，因四周无数山涧泉水汇聚潭中而得名。九龙潭是组成密度和复杂度最高的一片中国丹霞来古群。白天观山水，夜晚赏光影，梦境九龙潭山水夜游项目，每晚都吸引不少游客慕名前来打卡拍照。四川省乐山市乐山大佛凌云大佛，位于四川省乐山市南岷江东岸凌云寺侧，滨大渡河、青衣江和岷江三江汇流处。全名加州凌云寺大弥勒石像，大佛为弥勒佛坐像，是中国现存最大的摩崖石刻像，也是世界上高度最高的石佛像。
这座与凌云山浑然一体的弥勒大佛，在1200多年的时间里，面向峨眉山，注视着滔滔江水，浩浩岷江。黑龙江省漠河北极村西林集镇。位于黑龙江省，是中国唯一可以看到极光的地方，与俄罗斯只相隔一条黑龙江，号称中国的北极城。每年的夏至前后9天，常出现万里晴空的天气。当北极与漠河之间没有云层阻隔，就可以看到壮观的北极光。漠河亦有另一奇景极昼，这里夏天是不夜城，白昼极长，相反，去到冬天变成长夜城。云南省丽江市玉龙雪山。位于云南省丽江市玉龙纳西族自治县境内，共有13座山峰，山势连绵起伏，似银龙飞舞，故得名玉龙雪山。其岩性主要为石灰岩与玄武岩，黑白分明，所以又称为黑白雪山，是纳西人的神山。游客可选择乘坐索道上山，从各个不同角度观赏并游玩玉龙雪山。四川省九寨沟黄龙五彩池。位于黄龙景区内，几百个池子散播在密林中，湛蓝色的湖面五彩斑斓，池水清澈透明，可见池底岩面的石纹。有如镶嵌在丛林中的珍珠，随着湖底的灰白色钙华，黄绿色藻类对透射光的选择性吸收和反射。湖水的色彩随之发生变化，五彩池由此得名，是九寨沟湖泊中的精粹，最小而颜色最为丰富的池子。西藏昌都市巴素县然乌湖。位于西藏昌都市巴素县境内，属帕隆藏布雅鲁藏布江支流河源之一。湖泊是由高山滑坡、泥石流堵塞河道而形成堰塞湖。湖泊周围主要为冈日嘎布山脉和来古冰川群。然乌湖呈狭长河谷状，由几个上下相连的湖泊组成。然乌湖地形地貌奇特，景色美丽。它的北面有著名的来古冰川，冰川一直延伸到湖边。以为只会出现在相片里的景观，原来真实的存在于现实地球上。有些美景甚至近在身边，令人惊叹大自然的巧手，浑然天成，美不胜收，让人再次对大自然的壮丽叹为观止。感谢观看，订阅并赞好。赠人玫瑰，手有余香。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请在下面留言给我一个笑脸或者一朵花吧，谢谢您哦。